贪图方便引发交通乱象，来看新竹县琼林乡重化区的停三、停四、停五停车场，九月起改为自动收费。原本的车道呢，以挡杆封闭呢，统一由文富街来进出，却出现了不少车辆是违停在人行道，影响会车和行人的通行。警方呢是加强取缔。一台台车连续转弯90度绕过活动中心，过去琼林乡停五停车场以人工收费开放民众通行，但九月起新厂商采自动缴费，以挡杆封闭车道，车辆统一由文富街进出。目前我们19公顷区段征收内从化区内停车场，之前111年的开始，县政府就开始以人工收费的方式，今年113年开始，就是以9月1号开始，就是改自动收费的方式。停车场接富林路106巷的缺口装设防撞杆，只开放机车和行人通过。停五以及方口市公园旁的停三和运动公园旁的停四停车场都收每小时10元，上限最高50元，但还是有不少人求方便直接停在人行道或占用马路。文富街除了红线内停车之外，还有停在人行道上，然后过去琼林分驻所也有多次的取缔，但是近日因为我们的停车场有做一些变革，收费也做一些变革之后，那个违停的状况日益严重。傍晚就有超过10台车停在文富街人行道，害得居民无法通行，警方加强巡逻取缔。文富街及水路公园一带违规停车的问题，那警方接获报案后立即至现场，对违规车辆进行举发达8件，那后续也会针对路段违规停车的问题编排警力，增加举发的量能。那依照道路交通管理处罚第56条规定，如果停放车辆未按规定，违者可处600至1200元的罚锾。车道不宽，不止行人得与车争道，也会影响会车。警方一天开出8张警示单，提醒民众不要贪图方便，免得吃上罚单。